很多家庭还直接把洗衣机放地上，半年就被泡坏了。这是洗衣机必备的脚垫，消除噪音，减少震动，避免水泡，打扫也方便。这个小东西你肯定用得到。没错，家家必备。好用，好用，好用，真的好用，非常好用，确实好用。没用这个洗衣机防滑脚垫之前，我还真不知道原来洗衣机底部这么脏。洗衣机挨着排水管，长时间不清理，非常容易潮湿，滋生细菌。这个防滑减震垫能让洗衣机底部增高4厘米，不但能方便打扫底部卫生，排水也更顺畅。它无需安装，只需垫在4个角就好了。加护防滑的设计，滚筒、波轮洗衣机都能用，而且垫上就能防震，再也没有噪音了。就这么好用的东西，链接给你们挂下边了，喜欢的朋友赶紧点击详情购买吧。这个就比较贵了，我就记得我看到网友说收到货以后就是后悔没再多下一单。